冰系弱点吗？有点意思。3.4还会加强的超标剑手，净留12层上下领替。冥界的一剑，以此身躯护你左右，领你远行。净留战绩天谴先锋，进入转货，开启大招，早餐晚餐再加上强化战绩，击碎战甲，一刀直接进入第2面。知更鸟顶流开启大招，我今日不枉一生。等到火召唤分身自己来送，提宝大招刷新追击次数。3刀送走第1阶段。净留队伍魅力时刻，因为频率不高，再加上没太多受击，星期日大招选择知更鸟。知更鸟战绩补上充能。今夜清晰，回响。起来！要来了吗？扛着希望，出来了！冥界的剑，星期日受击再次完成充能，大招转回净流。远行。无处可逃。就让这一轮月华照彻万川。来到下半，净流先战绩进入重获，强化战绩完成充能，直接早餐晚餐。星期日在大招净流，配合提宝追击为知更鸟完成充能。战绩选择天马，需要控制一下伤害，结果提宝知更鸟直接送给了施救，天马被冻伤送走，问题不大。净流战绩，感谢卡夫卡送来的能量，无比解除。卡夫卡魅力时刻，符合剧情，净流失控一刀能差点给人送走。星期日魅力时刻，战绩解除卡夫卡控制，大招还是转交知更鸟。再小奥一下受击，填补充能空缺，净流队伍还是太有强度。感谢卡夫卡的充能。